钟准备。电话。1970年4月24日，一个载入中国历史的日子。这一天，中国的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东方红一号上天了。提前好多天就下通知，学校、街道，反正机关下通知。哎，几点几分，到我们祖国的哪一个位置上？大约在哪些城市就能，在大约在什么时间就能看到？我们都在下边等。等卫星，看卫星，成了那一代人美好和自豪的回忆。看见一个小亮点，噔儿从那走。完了，收音机，你要是在家听收音机，当当当当，当当当当，在这个敲这个放的这个音乐，始终在它是在循环的这个播放。卫星和三级分离。卫星上循环播放的这首乐曲叫《东方红》，它是那个年代的中国人都异常熟悉的乐曲。东方红一号的发射成功，使浩瀚的太空终于有了中国的声音。40年过去了，现在已很少有人知道，当年第一颗人造卫星上循环播放的《东方红》乐曲是用什么乐器演奏的，乐器是哪里生产的，又是谁演奏的？2011年夏天，我们摄制组在山东淄博市的千年商城周村。揭开了一段尘封已久的往事。秀才开始了。眼前这条古街叫周村大街，每天一大早，在这条古街上几乎都可以看到几个古装打扮的兵俑，抬着大锣吆喝着周村开市了。商贩招展，匾牌林立的周村古街是当地的一处著名的旅游景点，但许多人不知道的是，这里的每一条街道、每一间商铺、每一个深宅大院都曾真实的存在过。但更令我们惊奇的是当地人引以为豪的一种说法，中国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上循环播放的《东方红》乐曲是用周村生产的乐器演奏的。事实果真如此。淄博市周村区位于山东省中部，周村名虽为村，实则为城。鼎盛时，其城内有72条商业街，16座城门。周村曾有的辉煌与繁荣，与一个人物有很大关系，他的名字叫李化熙。李化熙在清朝初年做过刑部尚书，地位是非常重要的。后来他主动辞职不干了，回到家乡。但是他在辞职的时候，顺治皇帝对他非常重视，说是依依不舍吧。他回到地方之后呢，他利用他的这个地位和影响，他想为家乡做一点事情，他就找到当时的山东巡抚，就把周村这个赋税给减免了一大部分，剩下的一小部分李化熙则自己掏钱代为缴纳，这使周村成了远近闻名的一个无税区。于是全国各地的客商闻风而来，使周村的商业和经济迅速发展和繁荣起来。这条叫做银子市的街道相当于今天的金融街，在这条街上曾分布着100多家钱庄和银号，山西的乔家大院也曾在这里开设过分号。根据那个
假交大学一个资料介绍，啊，就是周村一个月的这个赋税量，嗯，相当于陕西省全年的赋税。由此，这个既不靠江河也不靠海的周村，与广东的佛山、河南的朱仙镇和江西的景德镇，并成为中国的四大旱码头。与周村经济一起发展繁荣的，有一个极为特殊的行业——铜响乐器业。铜响乐器是中国民族民间乐器的重要组成部分，是京剧和各种地方剧种以及民间庙会表演舞台上的必备乐器。鼎盛时期，周村有铜响乐器作坊400余家。在周村的铜响乐器中，最著名的是锣。周村的锣叫虎音锣，这就是我们周村生产的虎音锣。为什么叫虎音锣呢？它音域比较宽，宛如虎啸一样的，非常适合京戏的演奏。虎音锣由于发音圆润清脆，有水音，音色纯，而且音量持久，深得京剧界的宠爱。京剧名流四大名旦和四大须生所在的戏班都来周村购买过虎音锣，京剧舞台一度有必用周村锣的讲究。1956年，周村26家铜响业户联合成立了鲁东乐器厂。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上演奏东方红的乐器，就是鲁东乐器厂研制生产的。演奏东方红的乐器叫编钟。新中国成立后，周村的铜响乐器业仍然延续着辉煌。在上世纪60、70年代，鲁东乐器厂不论在技术上还是在产量上，都在国内同行业中排在第一位。但本世纪初，在市场经济大潮的冲击下，曾经盛极一时的周村鲁东乐器厂却在众人的遗憾中于2005年宣告破产。周村编钟是专门为第一颗人造卫星演奏东方红研制的吗？一锤定音的真正含义又是什么呢？请继续收看《太空奏响东方红》。在周村区档案馆，我们看到了鲁东乐器厂仅存的一点档案资料。这是1964年的一份全国铜响乐器展览评比资料的报告。细查报告，我们有幸找到了鲁东乐器厂试制编钟的记录，但很遗憾，只有短短的一行字。而当年为什么要试制编钟？谁下达的指令？又是打算作何使用？等种种信息，却没有任何文字记载。为了解开尘封40多年的谜团，经过多方打听，我们终于找到了退休快20年的老厂长韩发贵。退休了吧？啊，好好好。哎呦，累不累？哎呀，哎，还能咋啦？哎呀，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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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令人诧异的是，老厂长告诉我们，当年研制的编钟并不是专门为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演奏东方红使用的。毛主席提出来十二字文艺方针以后吧，古为兼用，兼为重用，存钱存钱，是吧？这样呢，就是由中央的这个扶持，这个扶持宣传的这个政治工作的，就制定，就山东省周村乐器厂做。上世纪60年代，不论在技术还是规模，
鲁东乐器厂在国内都是龙头老大，研制和生产编钟的任务自然就落到了周村鲁东乐器厂。当时湖北曾侯乙墓里的编钟和山东洛庄的编钟都还没有出土。上北京故宫和这个山东的曲阜孔庙就去那个，一个是采访，再个也照了相，画了图，反正把那个资料就带回来了。鲁东乐器厂随即成立了一个由厂领导挂帅、老工人和技术员组成的公关小组。当时啊，这个厂的大门啊，就做西朝东，这是我大门。进了大门以后呢，这就是个传达室，传达室，再上里边就是这个生产那个厂区了，车间，办公室呢在那后院。当时啊，这个编钟啊，就是在咱这个厂里生产的。当年研制生产编钟的车间，现在已变成了居民楼。幸运的是，周村同享乐器的这一脉香火，被鲁东乐器厂的下岗职工蒋义东传承了下来。制作一面锣有很多道工序，对乐器来说，最后一道定音工序显得尤为重要。我要去敲一下没敲过音的锣的声音，它是这样的，你调过音的锣是这样。调过音的锣发音圆润。蒋义东说，看一面锣有没有定过音，只要看锣身有没有麻点儿，麻点儿是调音留下的痕迹。一锤定音这句成语说的就是给锣调音，但给一面锣调音往往需要几百锤，一锤是定不了音的。一锤定音指的是一面锣最后一锤定好音后就不能再锤了，多敲一锤就变成了废锣。这就是一个标准的中湖音锣，我现在几锤下去它音质马上有了。散掉了，你听不出来，立马就散掉了。这几锤下去以后，这个音破坏掉了，你再想恢复这个音，没有了。音长了，发音。多敲几锤后的锣，我们并未听出它与原来的有多大的区别。但蒋义东说，他手上的锣已经变成了一面废锣，要砸碎重新融化制作。你怎么能够判别他这个声音已经达到了那个叫的那个音了呢？凭感觉，凭耳音，凭几十年灌到耳朵里的一个音吧，一听能够听出来，这就是凭经验，没有十年的时间学不出来。像现在能够达到你这样能够调音，在我们周村现在还有多少人？很少了，很少很少了。一些老的师傅可以，老的师傅都80多岁、90岁了，没法干了。那道理知道，一听他也知道，但是你再让他调，他耳朵不行了。你调一天锣，干一小时的脑子什么听不见了？你现在你要如果说话声音小了，我也听不清。我知道你说话，但我不知道你说的什么。那一个调音师傅的话，他能够正常能够干多少年呢？超过50岁就不行了，他灵敏度就不行了。调还是可以调，但是灵敏度达不到了。根据拍回来的照片资料，通过一次次的试验，编钟的形状终于试制出来了。但接下来碰到了一个更大的难题，定音。编钟属于异形乐器，一组编钟大小不一，每个编钟的发音又不一样，无法参照锣或其他同享乐器的定音方法和标准。
编钟到底该如何定音？为中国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演奏东方红乐曲的编钟终于浮出水面，请继续收看太空奏响东方红。怎样解决定音难题？鲁东乐器厂想到了济南军区前卫歌舞团。前卫歌舞团有一支优秀的民族乐团，乐团的许多艺术家曾改革和研制过众多民族乐器，为中国民族管弦乐的发展做出过重要贡献。定音，我跟你说，这里边学问太大。他那旋那个，这个旋里边这个音，越来越低，把这个口往上面旋一旋，越来越高。定一个，扯一个，一天一个编钟啊，还指不得扯多少遍才能扯出那个效果来。就在我们苦心寻找那套编钟无所得要放弃时，惊喜却又不期而至。在周村区经纬的仓库里，当年鲁东乐器厂制作的那套编钟依然留存。从鲁东乐器厂扩产的时候啊，有三件这个铜响乐器，我们把它收集到这里来了。当时破产嘛，我们在清理资产的时候，老人给介绍，就说这几件东西呢都有一定的价值。你看看，哦，这就是那编钟。哦，这是那套编钟。哎，那套编钟，总共是15个，到现在保存的一直很完整。另外两件乐器，一件是云锣，一件是一面大锣，敲击编钟，编钟发出来圆润悠扬的声音。由于后来出土的编钟有很多装饰纹，这套新研制的编钟通体光滑，所以被称为新编钟。1964年，新编钟就在大型音乐舞蹈史诗《东方红》中展露身手。在那个红色的年代，东方红是中国的象征。出于对毛泽东主席的崇敬，正在秘密研制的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在1966年被定名为东方红一号。1967年初正式确定，中国第一颗人造卫星要播送东方红音乐。据说周总理提议第一颗人造卫星上播送的乐曲一定有我们民族最具有民族特色的乐曲来演奏啊，当时就经过各方面的意见吧，最后用编钟。眼前的这套编钟会不会就是第一颗人造卫星上演奏东方红乐曲的那套编钟呢？你说这一套啊，来做样片，来买这你看看，你有照照镜子看，行不行？老厂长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重要线索。当年前卫歌舞团也定制过一套编钟，用编钟演奏东方红乐曲的是该团的一位艺术家。前卫歌舞团已于2003年改名为前卫文工团。当时由我们团这个打击乐演奏家刘汉林老师啊，带着这套乐器到北京去啊，亲自演奏的啊，就是我们后来在这个电台里边听到的卫星所播放的声音，东方红的歌曲，就是这个是我们这儿。但遗憾的是，几个月前刘汉林老师去世了。这位生前曾担任济南军区前卫歌舞团副团长、前卫民族乐团团长的国家一级演奏家，被中国民族管弦乐学会授予终身贡献奖。这时王天立队长拿出了两个编钟，与我们在周村经纬仓库里看到的几乎一模一样。
哎，金钟是吧？对，王队长告诉我们，这就是当年为中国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演奏《东方红》乐曲的那套编钟，这是其中的两颗。和那个旧的就不一样。他这个袋子都不结实了，不敢放，怕掉下来。他这个声音你听，啊，比较圆，比较圆润，啊，你和现在这个出土的这个编钟，所以他这个声音是有点发，有一点扁的这个感觉，啊，他这个声音是圆的，啊，一直在扩张。一般在描写一些场面比较恢宏的啊，比较有历史渊源感的这样一些作品，使用这个比较多。新编钟演奏的《东方红》乐曲，通过人造卫星上的电子乐音发声器，在太空中飘响。由于消息闭塞，加上第一颗人造卫星研制的保密性，周村鲁东乐器厂的职工当时都不知道，从太空传来的《东方红》乐曲，就是用他们亲手制作的编钟敲出来的。过了很长时间之后，啊，这个事情就证实了，就是人家济南军区参与这个事情，传到部队，然后部队传到地方确认这个事情。然后我们全去通宣开大会庆祝这个事情。经请示部队有关部门后，我们终于完整地见到了为中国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演奏《东方红》乐曲的那套编钟。前卫民族乐团的打击乐演奏家孙鹏给我们做了现场演奏。前卫以外，你们那还有一套，别的地方没有。不知道。40年后，新编钟再一次奏响了《东方红》，我们仿佛又回到了那个神圣的年代。在周村城郊这个类似作坊的工厂里，蒋义东带着几位鲁东乐器厂的老工人，带着媳妇，带着儿子，执着地延续着周村的铜响乐器与400多年不息的炉火。百姓家中吃饭的碗，竟是价值几十万的清代豆彩。柴火堆里捡回的椅子，居然是一件稀世珍品。看周村人如何演绎财富神话，请收看《齐鲁春秋》第二集《周村探宝》。